深夜里，老宅的鸡舍总会传来异响，家人们惊恐不已，却都不敢去查看。终于一日夜晚，我鼓起勇气前去探。鸡舍中，一群芦丁鸡簇拥在一处，争抢着食物。当我走近，它们却齐刷刷地抬头看我，仿佛等待着什么。我挑出一只芦丁鸡，它的眼神令我汗毛竖起。它张开口说出的话语，仿佛不属于这个世界。谢谢你终于来了，我们的救星。而后，一群芦丁鸡扑向我，将我团团围住，继续抢着吃。成群结队的芦丁鸡，眼神中闪烁着诡异的光芒，仿佛这一切都是他们的预谋已久。我呆立在原地，背后发凉，不敢相信眼前的一切。之后的事情，谁也无法解释。我只是在老宅的废墟中发现了鸡舍中的一地羽毛，没有人敢去想象那晚发生了什么。